1986年，在麦斯威开始营业到现在喽，28年了，这样。哦，很早就起身了，每天哦，4点多就起身了，去到摊位那边5点多就开始准备喽，时间很长啊，10多个小时啊。因为他们很喜欢我们的鸡饭，说很香，鸡滑。还有我们的辣椒好吃哦。我们都是我讲究我们的品质啊，我们都是要求好的东西咯，我们的米啊，用最好的米啊，辣椒啦、姜啊、蒜头，我们都是要求最好的，因为我们是很用心去煮的哦。